竹农子弟出身的农委会主委陈吉仲曾经在2013年为反对开放美猪美牛痛批马政府，如果开放瘦肉精美猪进口，会对台湾养猪产业造成很大的冲击，更说大事也要当。不过时间拉回到现在，怎么换了人执政，脑袋也直接180度大转变，说开放就开放，事前也没有沟通。当初誓言打死要挡下美猪的陈吉仲跑去哪里了呢？今天他亲上广播节目解释，为何台湾会在这时候宣布开放美猪。我想要特别说明的是，在2012到目前为止，那有许多的大概时空环境条件不一样。国内因为去年口蹄疫拔针成功，今年正式为会议区，我们面临这样的一个贸易议题的时候，绝对不是只有所谓的手，还有工。我之前在智库就长期参与所有的这些重大的这些经贸议题，它当然最后的这一个拍板绝对是考虑到所谓的整个国内跟国外的相关的一个条件成熟之后，才会在8月28宣布。然而对于台湾这次开放含莱克多巴胺的美猪进口，那是否代表国内的猪农也可以用？有媒体更称，这次的开放连瘦肉精药厂的长期饭票都薄了。农委会这边再次强调，这是一个不实的报道，而且甚至故意在扭曲事实，影响国内的一个猪肉的这样的一个供需市场。现在去炒作这个议题，那你摆明就是要把台湾猪来打垮，实际上本来就是没有用。我们8月28号下午预告的整个动物用药的公告内容，是只是为了让卫福部可以订定莱克多巴胺在肉品的一个安全容许量，那这不代表国内可以使用。为了因应美猪开放后对台湾猪农造成的冲击，政府打算用100亿元的基金来提升猪农的竞争力。不过这可是100亿内，不是100元，钱怎么用，政府想好了吗？陈吉仲解释，这个百亿基金的用途主要是用来改善养猪户的设备，进而增加竞争力。但详细内容会如何执行，目前还在跟各地养猪协会讨论。简单来说，就是先要钱再计划，跟开放美猪做法一致啊，真是厉害了我的主委。至于这次开放美猪美牛，外界不断质疑，到底台湾能实际换到什么？卫福部长陈时中之前这样说，换一个在台湾在国际的地位。那陈主委，你又怎么说呢？我们2009跟美国申请我们的巴拉分石榴要要出口到美国，你要申请多久吗？申请10年啊。去年才给我们，去年去了以后，我们这一年就卖得非常好，卖了几千万台币。我们现在在跟美国申请我们的猪肉加工品到美国，最要的就是一个两边在共同的双边贸易底下的那个游戏规则要公开透明。对啊，为了卖芭乐猪肉加工品就能让台湾人吃瘦肉精，这算盘感觉怎么打都不划算啊。